湘传蟹港镇荔枝王就是170多年前由当地仙人从国外引种种下，品种名为怀枝。如今历经百余年风雨洗礼，这颗赫赫有名的荔枝王依然苍翠挺拔。近年来，随着蟹港荔枝国家地理标志证明商标成功注册，以蟹港荔枝为品牌的乡村游正在兴起。